大家好，我是讲师派瑞。这节课呢，咱们开启一个新的篇章 GS 调试基础。大家看，咱们在做逆向过程中啊，咱们是需要分析这个网页上的代码它是如何运行的啊，它的运行逻辑是什么？咱们通过这些分析啊，要找到它这个加密函数入口的这个位置。好，那咱们在分析这个过程中呢，咱们会用到很多工具。那咱们最常用、最好用的工具呢，就是浏览器本身。那这个浏览器工具呢，咱们这里面啊，推荐大家使用基于谷歌内核的浏览器。那咱们首推啊，谷歌浏览器本身啊，然后呢，我们再推荐大家使用这个360极速浏览器啊。为什么我们推荐大家使用这两个浏览器呢？咱们先说一下谷歌浏览器啊，浏览器呢，它就是基于谷歌内核做的啊，非常好。但是呢，谷歌浏览器呢也有些小问题，就是它版本呢更新的非常快，有些版本呢它会带一些 bug 啊，这些 bug 呢其实对咱们做逆向呢有时候会影响的啊。比如说之前呢我们就发现啊，这个数据格式啊它显示的数据呢对不齐，有时候呢它这个行号啊不显示啊，但是呢它在后面的版本呢它会慢慢修复的。其次呢我们再说一下这个360极速浏览器啊，它这个360浏览器啊它也是使用的谷歌内核。但是呢，版本呢更新的相对比较慢，比较稳定啊。对于咱们这种不习惯啊，界面呢、功能呢整天变来变去的这种咱们这种用户啊，它是比较友好的。这样子呢，咱们就可以关注调试本身啊，而不是适应这个界面的这个变化。咱们在课程中啊，会穿插使用这两种浏览器啊。如果这两种浏览器呢有什么重要的区别呢，我们会特意跟大家说明。另外呢，咱们推荐大家使用两个浏览器的原因呢，就是说咱们在调试过程中啊，肯定会碰到各种卡死的问题。啊，这个是经常遇到的。那这时候呢，咱们也并不想重启浏览器，因为呢，重启呢可能会丢失一些调试数据啊。这时候呢，咱们就可以开启另外一个浏览器来继续进行调试。这样子呢，咱们就互相之间呢不会产生干扰，而且呢，你还能看到以前的这些数据啊，从而进行一个对比。那么我们现在啊，打开这个极速浏览器啊，咱们先打开百度网站，然后呢，咱们按一下 F12。啊，这时候呢，咱们就打开了咱们开发者工具这个页面。好，那我们打开了开发者工具这个页面呢，咱们首先看一下布局啊。这个布局呢，大家看它是在我的屏幕这边显示是在右边的，对吧？咱们可以调整一下开发者工具所在的位置。来，咱们点一下这三个点，大家看，第一个呢，就是把这个开发者工具呢弹出来，就是变成一个单独的窗口。变成这个单独窗口呢，有时候也是便于咱们观察数据的。有时候呢，有些网站啊，它会检测咱们这个窗口的比例啊，通过这个比例来观察你是不是在做调试啊。有时候呢，咱们为了规避这个检查呢，咱们也特意啊把这个窗口呢给它跳出来啊。那咱们呢还可以调整一下其他的位置，是吧？比如说在左边，是吧？比如说在下面，是吧？比如说呢我们在右边，对吧？我默认呢就把它放到右边啊。咱们再看一下设置这个选项，这边有个小齿轮，咱们点一下，点进去呢，这边是一些设置这个选项。来，咱们看一下，这边有个主题啊，主题呢就是咱们这个界面的颜色，我默认呢选择深色，那咱们也可以选择这个浅色，对吧？选择浅色呢，咱们把它关闭以后呢，我们给它重新加载一下，哎，这边呢就变成了白色了。好，那我们再看一下，我把它先选成深色，我们看这边还有个语言选项啊，我默认的选择的是英语啊。大家呢也可以把它切换成中文啊，咱们切换完以后呢，咱们就要习惯啊它这些标签的叫法啊。那我这边呢就先不切换了。好，我们把它还是改成这个深色，然后呢重新加载一次。好，那我们首先看一下 Elements 这块显示的就是咱们页面啊渲染加载完成后的代码，哎，讲白了就是 JS 运行完以后呈现的一个结果页。那咱们之前讲过啊，点击一下这个箭头，然后呢点击相应的元素。哎，咱们就能定位到这些元素啊。我们点右键呢，我们可以选取拷贝它的一些 XPath 路径呀 ，CSS 选择器的路径，对吧？这样子便于咱们对它进行元素定位。那大家看，咱们也可以选择这个 JS Path。来，选择完以后，大家看啊，我们在底下这个 console 这儿呢打印一下。哎，大家看 document 点 query selector， 哎，实际上是一个 DOM 的选择器。这个呢就是一个 JS 代码，通过执行这段代码呢，它就能把这个标签呢给它选择出来。有的小伙伴呢，默认打开啊是没有这个底下这个界面的啊，就是这个控制台这个界面的。那咱们可以通过这边来选择一下这三个点儿，大家看这边有个 search
我们点一下呢，它就会产生的。来，我们把它关闭啊，我们点一下这边，点一下 Search， 来看就能展示出咱们这个控制台这个窗口这边是搜索这边是控制台。好，那这个元素呢，咱们除了可以拷贝它的这些 GSPath 呀、XPath 呀，咱们还能给它打断点。来看什么意思呢？我们点右键然后这边有 Breaks On， 来看这边呢，我们勾选了它就能打上断点这3个断点呢，就是说，当咱们这个页面这个元素发生变化的时候呢，它就能断住。那比如说我们点一下这个，当这个页面这个元素刷新呢，或者发生变化了它这个断点呢就能停到这儿。停到这儿以后呢，便于咱们观察这个代码的运行逻辑这种断点呢，咱们管它叫 DOM 断点就是 document 这个元素这些断点。好，这个断点我们打完了，这边大家看，这边有个小点。这个断点在哪里看呢？大家看，咱们把这个界面拉过来，我们看到这边有个 DOM breakpoints， 我们就看到这边就是咱们刚才下的断点咱们在这里面呢就能看到。好，如果咱们不想让它执行呢，把它去勾选一下就可以了。好，那我们说到这边界面呢，这边还有个叫 Event Listener， 来咱们点一下，来看这边呢就是一个事件监听器。那这边默认显示的是整个这个页面绑定的一些事件。那我们看这边有些什么事件我们常见的一些鼠标点击键盘点击滚动等等等各种各样的事件。那咱们也可以查看某一个元素绑定的事件。大家看它默认这边点映的是 Ancestor就是全局的这些事件。那咱们去勾选以后呢，咱们就可以查看某一个元素它绑定的事件。大家看，比如说呢，我们看一下这个登录这个按钮，对吧？来，咱们点一下放这儿，大家看登录这个按钮呢，它绑定了一个 click 事件，对吧？那咱们把它点开看一下，我们看到这边是绑定了一个事件，这边是对应的 JS 代码所在的位置。咱们如果想查看它绑定的 JS 代码所在的位置呢，咱们点一下，这边呢就定位到了它这个 JS 代码所对应的位置了。好，来看咱们这个 elements 这些元素呢，咱们可以去搜索的。我们按一下 Ctrl 加 F， 这边弹出了一个搜索的这个输入框。那咱们可以搜索什么呢？咱们直接呢可以搜索关键字进行定位。比如说呢，咱们想定位登录，是吧？那咱们直接可以搜索一下登录它可以把登录这所有的关键字定位到。那比如说呢，大家看它默认提示我们还可以用这个 CSS 选择器使用 XPath 来定位这里面内容都是可以的好，这个呢就是咱们 Elements 需要注意的一些点。那咱们再点一下 Network， 咱们看一下这个呢就是一个抓包界面这个抓包界面呢，相信大家已经不陌生了。好，我们按一下这个 F5， 大家看咱们这个页面呢开始进行抓包了。我们点一下然后把这个所有的数据呢展示出来。好，那这个抓包界面呢，咱们需要关注的几个点首先我们看一下这边有个叫 Preserve Log 这个选项咱们默认给它勾选上。这个勾选上呢，就是保存咱们抓包的这些数据包。什么意思呢？就是说咱们这个页面发生跳转或者刷新的时候呢，浏览器的默认呢会把之前的数据包给它清空了，对吧？咱们点了这个勾选以后呢，咱们就让它不要清空。好，大家看我们现在这边是57个请求，对吧？如果我不勾选的话我们再次刷新一下页面，来看还是57个请求，对吧？每次刷新呢它是57个请求。好，那如果我把这个选项呢勾选了，那我们再看一下这个页面这边是57是吧？来看114，就是说上一次的请求数据呢，它并没有把它清空它仍然保留下来了咱们默认呢给它勾选上这样子呢防止咱们抓到的数据呢被刷新掉了。好，那咱们再看一下第二个选项 Disable Cache， 这个什么意思呢？就是禁用缓存的意思。就是说咱们每次请求数据呢，咱们都从服务器上请求，咱们不用本地的这个缓存。来，大家注意一下，如果我不勾选这个数据，咱们看看会发生什么。来，咱们再按一下 F5。好，大家看这时候呢，你们会看到这边有个叫什么 Disk Cache 硬盘缓存，什么意思呢？就是这些文件大家看，就是说它之前呢已经保存到我的硬盘上面，对吧？那它这次再刷新的时候呢，它直接从我这个硬盘里面读取这些数据，它并没有从服务器请求。这样做呢，对服务器来说呢，它是减轻了一些负担。但对咱们作为逆向来说呢，有时候万一咱们需要的这些内容
那对于咱们做逆向呢，咱们有时候啊想观察这个里面的最新的数据啊，这样刷新不出来就不太好，所以呢，咱们把它默认啊这个禁用缓存给它勾选上。好，大家注意一下，那即使呢咱们点了这个禁用缓存呢，咱们仍然会看到一些数据，它写的是 memory cache 啊，它这些是从咱们内存里面加载的啊，就说咱们打开页面以后呢，一些数据呢放到内存里面了，它直接从内存里面取的。那这时候呢，咱们也不想让它加载内存里面的数据怎么办呢？哎，咱们就可以开一个无痕窗口。来看，咱们点一下这边啊，打一个无痕模式啊。这时候呢，咱们再抓取数据的时候呢，全部从服务器来下载了啊，它就不会用咱们本地的缓存了。我们再看一下这边呢，有一些数据筛选啊，它这个大家看，默认呢就是把所有的数据展示出来。那咱们还可以筛选一下，咱们经常用的筛选呢就是这个 XHR 这个筛选。那它筛选的就是这个XHR 数据包。那什么是 XHR 的数据包呢？哎，我们之前给大家讲过一个 XML HTTP request 模块，对吧？它是一个发包的函数。来看啊 ，XML HTTP request 啊，我们之前讲的这个阿贾克斯呀、Exos 呀，它的底层呢都是基于这个函数来分装的。对吧？那好，我们这个选项啊，咱们勾选以后呢，咱们就只筛选啊这个 XHR， 就是 XML HTTP request 模块发送的这些数据包啊，这样呢有时候呢方便咱们分析。好，后面呢咱看这个 JS 呢就是只筛选 JS 代码相关的啊，这边是只筛选图片啊、媒体、字体、文件啊、WebSocket 啊等等等等啊。那咱们经常用的就是前面这几个。好，这个就是 network 这部分啊。咱们再看一下这个 application 这块儿。application 呢，我们主要看一下这个 storage 这块儿。storage 的意思就是保存啊，就是说这边呢，它就可以存一下数据啊。这边呢，咱们把它理解成浏览器的一个小型的数据库。哎，咱们最常见的这些数据就是这个 cookie。咱们这个网站啊，经常会保存一些 cookie， 对吧？保存了 cookie 呢，你下次登录的时候呢，不用再输入用户名密码了。我们还看到这边还有叫 local storage， 哎，这边呢，它也能保存一些数据。啊，它这边数据呢，大家看是键值对的方式 key 和 value 的啊，这边还有个 session storage， 哎，它也能保存这数据。这个数据呢，它主要是基于绘画的，哎，就是说咱们浏览器关闭以后呢，这数据呢可能就被清空了啊。这两个数据呢，保存的时间会长一点。好，那咱们在做分析网页的时候呢，有时候需要分析到这些 cookie 相关的数据，对吧？那咱们是希望啊，把这些 cookie 清空以后，然后再来让它重新加载、重新产生，对吧？这时候呢，咱们可以点右键，点 clear， 哎，这样清掉了。但是大家注意一下，有时候呢，它这边数据呢也会使用到，对吧？咱们也要点右键 clear。好，那这个每个点一遍是不是都很麻烦？那咱们可以点一下这个 storage， 这边有个 clear set data， 哎，我们只要点击一下这个按钮啊，它把这些数据呢全部就清空了。清空完以后呢，哎，咱们再来加载，哎，咱们就能拿到这些完整的 cookie 呀这些数据了。好，那咱们再来回顾一下这节课内容。来看，咱们首先啊，讲了这个设置啊，设置呢，咱们可以设置咱们浏览器开发者工具的这个颜色啊，还有语言。那咱们其次呢，就讲了 elements。elements 呢，咱们里面讲了，咱们可以对某个元素呢下断点啊，这个断点呢叫 DOM 断点DOM 断点呢，就是当咱们这个 DOM 里面的元素啊发生变化了。啊，比如说增加了、删除了等等等等，还有一个咱们这个点啊，就是叫事件监听事件监听呢，就是说啊，咱们可以通过事件监听呢，观察这个页面上这个元素绑定的一些事件，通过咱们观察这些绑定的事件呢，也可以辅助咱们做这个逆向分析啊。咱们后面又讲了这个network，network 的这个关键点呢，就是说啊，要勾选这个保存日志。还有一个是禁用缓存。保存日志呢，就是说啊，在页面刷新的时候呢，跳转的时候呢，让它保留这些数据包的信息啊，防止咱们这个浏览器刷屏给它刷掉了啊。禁用缓存呢，咱们就是尽量啊从服务器来下载内容啊，而不是用咱们本地的内容。好 ，application 呢主要是讲跟存储相关的，哎，比如说呢，咱们常见的这些 cookie 呀，是吧，都在这里面，还有一些其他的数据。那咱们如果想分析 cookie 相关的这些参数的时候呢，咱们是需要提前呢把浏览器呢先清空啊，然后呢再来抓取这些数据包啊，这样子呢数据呢会比较完整，方便咱们进行分析啊。
好，这就是这个内容，谢谢大家。